那台北市龙山文创的歌戏图书馆是来开幕。由丽花上届骄傲的徒弟陈雅兰嘛到场徛台，希望透过图书馆，让更较侪人了解歌戏的文化。什么人要来救我？2012年，国宝级的歌戏天王杨丽花登上小巨蛋的演出，有几万名的戏迷入场欣赏。看起来无创啥。为着好台湾上赞的传统歌戏一直传承落去，台北市龙山文创歌戏图书馆开幕，杨丽花的弟弟文星、陈阿兰嘛来徛台，有真侪戏迷到场。歌仔戏最美的地方，除了唱腔以外，还有一个俚俗语。那我希望呢，这也是我们台湾很重要的文化，能够更加的推广。台湾歌戏20世纪初为宜兰开始的，唔但有这个古典汉诗，佮以闽南语为主，内容大部分是忠孝节义的故事，嘛是台湾文化的重要代表。这个歌戏图书馆有真侪陈阿兰佮杨丽花的作品，也有册，会使为民众更加了解台湾的歌戏。很喜欢看那个杨丽花跟陈雅兰的歌仔戏呀，真的非常好看。我觉得我们台湾的歌仔戏真的要一直传承下去。这个歌戏图书馆会继续引进真侪歌戏文化相关的文物，希望讲未来能走向国际，和更加侪人看到台湾传统戏曲的文化。